Hello， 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就来一下我们的跑跑姜饼人哦。那最近啊，基本上的话有一个活动大家一定要把握，那就是我们最左边这边的话六天有这个彩虹矿山哦。这彩虹矿山能干什么东西呢？大家还记得之前我们去抽的那个衣服吗？对不对？这衣服的话你必须要抽的话，你就必须要拿到我们彩虹矿山的这个彩虹钻石啦。那基本上现在有关卡是可以直接拿到的，我觉得还算是一个蛮酷炫的一个东西啦。然后你可以就是在这段时间有没有收集更多的这个矿石这样子，然后你就可以拿到比较多的矿石啊，就可以去抽一下我们衣服咯。然后上次听说哲平的抽衣服好像蛮衰的哦，因为大家好像都抽到还蛮多东西的，对不对？然后哲平就衰到一个爆炸这样子哦。好，那这边的话其实他感觉就是一定会送你这些东西啦，所以基本上就是还算是蛮好拿的哦，就不用紧张，你至少应该都可以拿到差不多100或200个吧。哦，漏了一个，可恶啊，应该大概都可以拿到100或200个，其实还算是蛮多的、哦。然后你就是慢慢累积的话，然后再加上每天看三次的广告，你就可以很快又可以再累积到我们更多的这个彩钻石哦。为什么都一直在漏丝啊？那结束了好不好？一场大概225个，然后你拿完之后的话，基本上就可以拿到这么多。然后大概又是下一次的话要在11个小时之后，其实大家就是好好把握这个时间，累积我们这个彩虹钻石好不好？这个蛮多人在下面留言跟整评讲的啊、哦。好，那我们今天的话呢，让大家看一下就是我们最新的那个什么最新的我们的奖杯赛啦，因为我们的冠军联赛好像要必须把我们的角色就是拉高一点点等级才可以，就是才可以那个什么，才可以就是才可以就是用一些角色啦，不然其实我们上次玩的时候，其实我们也没办法跑到多高分。但是赛季结束之后的话，我们应该是可以拿到蛮多的那个奖牌的，好像可以拿到500个吧。所以我们大概要打两个赛季才可以拿到我们那个超时空饼干这样的感觉哦。那到达我们就是那个10000杯之后的话，这边后来的那东西就是要选分数的，然后你也可以去选择一些就是你比较喜欢的关卡这样子哦。那基本上哲平都在练图啦，所以我都是选择随机的这样子哦。所以我觉得到后面的话就比较像是那个随机地图啊，然后去跑图啊，然后去刷分数这样的概念，这样子哦。嗨，是我们的这个森林深处古代神坛啊，我好像没跑过，好吧，这些都是对我来说都是新图啦。但是我试一下的话，会不断的去练跑，一直跑，一直跑，所以就还好啊、哦。然后我们现在都是用我们这个闪耀之星偶像 JJ 来跑啦，基本上没什么太大问题啊、哦。然后逃脱赛那边的话，就是尽量维持排名，然后把我们就是那个海妖精给它练高一点点等级这样子哦。那目前来说，因为我的那个光币还算是蛮多的、啊，但是其实我不太知道我到底要换什么东西。大家如果有一些想法的话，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哲平哦。哦，这关吓死我嘞！它是各种那个会移动的东西耶，吓死我！这其实不用动，是不是？哎呦，好险我开车，不然我就要掉下去了。哎，这关感觉好像也是蛮难跑的哦，没这么简单哦。然后感觉不能太乱动哦，因为太乱动的话，感觉会被用死死哦。哎呦，吓死我了！我又突然开演唱会了，哈哈！加油加油！演唱会开起来。然后我后来看大家的留言，我才知道原来相片小卡啊，就是你必须要累积到我们的一定的钱财啊，你才可以那个你才可以就是有那个什么，就是它才会发动这样子。因为我一直以为它是那个，这什么？这要怎么跳？哦、完了，我一定超低分，哈哈，完全不知道我在干嘛，好难哦！我的天哪、啊，哎呦，可以吗？支起来！哦，这其实真的第一次玩真的是比较困难一点点。但其实这游戏的话，它有设计那个，就是你可以先练习那个图啊，所以大家如果怕就是来这边扣分的话哦，你是可以先练图一下哦。那因为哲平都是很喜欢排位赛练脚的人嘛，所以哈哈，我就直接上场来打哦。哇，这边没有跳上去，亏逼！好，变大！哎，后面的图真的是蛮多这种，就是那个鞋子啊，要叫你那个连跳的那种东西哦，会真的比较麻烦一点点。但是我们这只角色都一直在开车，然后一直在开演唱会，其实真的还蛮爽的、啊，可以略过很多东西啊。就还蛮喜欢这种，就是可以直接就是略过很多东西的大招，你知道吗？就真的很愉悦。啊，哎，啊，交棒！快，我们的海妖精大招也是蛮爽的啊。然后他的那个精灵招，那个糖果的招式好像是那个，哎呦，怎么突然掉下来？糖果招式好像是可以毁那个，毁我们前方的东西吧。第二名啦、
要拿前几名真的也是颇难呢。嘿嘿，我们刚刚是跟那些小蝌蚪亲亲吗？哎，完了，那边要蹲是不是？其实我还蛮喜欢这个传奇英雄的，因为他连那个彩色的那个熊糖果都吸得到，你知道吗？这是蛮爽的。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奇妙的生物啊？然后害我被惊吓到，我直接掉下去了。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古代的鱿鱼物种是不是？还是什么藤蔓？它长得很古锥哎，我的天，真的是很古锥。喂，哎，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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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托，我需要再一个爱心延续我的生命，我求求你了。哇 ，GG， 尴尬了，好不好？我们这边的话大概是第二名啊，第二名还行，但是我觉得就是跑到这个位阶的话，这个奖杯赛后面要干什么东西啊？因为它其实上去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多的东西，还是有一些东西。因为它这边的话，好像就是后面就是越打越上去，然后你会有一个那个哦，好好好，当我没说，当我没说，哇靠，好好好，当我没说，这奖励超多哎、欸，这一定要爬起来的啊。必须爬起来的、啊，我还以为他就没东西了，原来他还有这么多东西哦、喔。那这个一定要给他弄起来，这是没有什么问题。我想说他后面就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玩了，这样子就没想到还有很多。那冠军联赛的话，这边还剩两天啦。那主要来说是因为我们的那个什么，我们的那个比较少。然后这边是干什么东西的？是多跑也会有一些奖励吗？我不知道、欸，因为我觉得我每次跑的时候，我的那个等级都蛮低的。那他是不是一天也有几次的次数啊？这个宝石奖励，是不是我一天可以跑个5次，然后开奖之类的？再玩一下好了，好不好？因为我们现在就只有这个饼干跟那个法师饼干是比较高等的，然后其他基本上我们都没有什么在用，好不好？我们只能靠这个最初代的姜饼人，这衣服还是我上次抽到的，你知道吗？而且听说我抽的很衰，好不好？所以我看到他这一身套装，我并没有很开心，好不好？我雷爆，好，跳起来。是这个，超不习惯这种没有技能的那个姜饼人哎、欸，感觉他就是长了一脸很拽的一个姜饼人，这样子。他觉得他自己是姜饼界的大佬，这样子。吃，跳，然后这边我也不知道到底要吃上面还是吃下面，就感觉好像也是破了。嘿，爱心吃起来。然后大家有跟我讲说，就是其实不建议哲平去看，就是前几名大佬的配装，因为他们好像说宝物好像还有什么镀金的什么东西鬼的、喔，那个我就不太理解了，可能再等我玩个十几年吧。啊，我知道那个镀，我靠，我怎么撞到啦？这样都可以撞到？喂，怎么了？我刚不是吃星星吗？哎，大哥，完了，看这次又更低分了，好不好？好难哦！哎，我这边好像也是要跳上去会比较好。没关系，我们有吃到这个彩虹关卡，变大，全吃全吃全吃！看我精美操作，哇，漏了一堆！来来，全吃全吃全吃！熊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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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熊！所以这游戏的话，各种赛道的那个金币到底会不会加分呢、啊？还是其实金币就真的是价钱的？然后只有在我们就是那个右下角的逃脱赛比较特别，会有一个那个加分的动作，这我就不太知道了。我主要来说都是有地图我就跑啊，他主要是干什么东西的我就不知道，好不好？我只管跑，嗯，我的工作就是不断的努力向前跑，然后看一下能拿多少奖杯这样子。好，跳起来。大家应该已经发现了吧？如果你是新观众的话，你会发现哲平都不太爱看资讯了，没有错。因为当我在录影片的时候啊，我真的是没有什么余力可以看资讯。就算我把它念出来啊、喔，我也未必知道它到底在讲什么，你知道吗？就是我整个脑袋是放空的一个状态啊，完全没有办法去静下来看字，你知道吗？然后大家会说，那你可以试一下看啊。但是大家你知道吗？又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那就是哦，哲平哦、喔，哎、欸，我试一下看完啊、喔，我可能下一次在录影的时候了，我又忘记了。所以大家如果看到你提醒很多次的东西，哲平还没有记起来的话，那就多再提醒几次，好不好？这个我迟早有一天一定会记起来的，好不好？大家不用紧张，哎、欸，因为我真的是
脑容量没那么大，折平脑，折平脑啊！来，吃起来！我有这个有点麻烦，这小神鱼群很多哎。来新纪录了 ，nice！ 因为我们刚刚那边有蹲到啊，我之前都是没蹲到的、啊，应该没问题吧？啊 ，OK， 113018047，好不好？这样我们可以拿到更多的那个了吗？更多的奖牌了吗？对啊，感觉好像也没有哎。你看奖牌这边的话，好像也没有就是分析，然后这边的这个好像也没有就是给我们更多的东西，所以我不知道这个奖杯联赛到底是冠军联赛到底是在打什么。所以大家如果知道的话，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哲平哦。其实规则好像有写，收集巨大没有，这是额外的加分的东西啊。对啊，感觉没什么。然后我们的抽到了厉害的饼干都不能用，好不好？亏逼。好了，那我们今天就先玩到这边了，好不好？那最近的话，今天主要来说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们的这个彩虹矿山，大家赶快打一打，打更多之后的话，你就可以有更多的彩虹矿山矿石可以去抽衣服、哦。然后衣服抽到的话，听说角色也是会有加分的啦，所以就是多抽衣服的话，你跑地图的那个累积的那个分数就可能会越高这样感觉了。那试一下我这边会继续努力的跑我们这款游戏，那如果有更多有趣的东西的话，会再来拍影片跟大家分享一下咯，好不好？那么今天先玩到这边了，我是许平，再见喽，大家拜拜啦！